这样的床垫设计你受得了吗？你的一生有1/3的时间是在睡觉，但大家有没有试过，就算一觉睡醒，肩颈也不太舒服？那是因为床垫的实质性设计对有些人来说根本不合适。今天小歪带你看看一款大部分人都没见过的床垫。现在市面上的床垫除了里面材质不一、厚度不一以外，外观上都是平面设计。这种设计只适合平躺仰睡，但一个晚上就有千姿百态睡姿的你，根本满足不了。而这款由 Cuddle Mattress 生产商制造出来的床垫，可以让你有前所未有的睡眠体验。床垫分层式的设计，可以让你手臂有舒适的容纳位置，就算一晚上保持同一种姿态，手和肩颈也能得到充足的血液循环。而且床尾部分也是分层设计，连脚掌也有容纳之所。这样贴心的设计，你受得了吗？而这款床垫最低起售价要7500人民币，贵吗？贵。